洪亮将来不能生孩子了。从片子上看，他的输精管受到了损伤，现在的技术还无法进行修复。那这人不就像太监了吗？那是两码事。正常的性生活还是没问题，就是射精会受到障碍，很难射入女方的子宫内部，所以女方的怀孕的可能性就非常小。你确定吗，大夫？ 80%的可能性吧。这孩子马上就要结婚呢，是吗？那就应该告诉女方，这样也是对女方负责。生育对女人很重要，如果洪亮不能生育，那女方是不是还愿意和他结婚？那就要看他俩的关系如何。 这事儿啊，我知道就行了。先不要和洪亮说，也不要和他家人说，他够倒霉的了。你是他的领导，说不说在你。不过，我希望对女方不要隐瞒，这样太不道德了。这我知道。放心吧，这事儿啊，我能处理好。42号。 签字儿，不要也好。嗯，好了，进去。你们还年轻，等洪亮出来了，到时候再要也不迟。可是毕竟是个孩子啊。行了，别想太多了啊。43号，客人留的43号。他怎么这么叫号啊？哎，去吧，别担心，我在这等你啊。我是43号。啊，在这儿签字吧。 好了，进去。萨萨，张所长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病了？我，哎，你呀。 洪亮受伤，再也不能生孩子了。这我刚取的报告。这事儿啊，我都不知道跟洪亮该怎么说。不能跟他说，永远都不能让他知道。我都不想让你知道吗？这不撞上了吗？你这是跟洪亮有孩子了？ 洪亮知道吗？知道。那这孩子不要的是你们俩商量好的。是。萨萨，这你跟洪亮的事儿啊，我不该多口。可现在这检查报告出来了，这么个情况，这孩子要是不要的话，那将来你跟洪亮就没孩子了吗？ 你这现在也不能马上跟洪亮结婚，未婚先孕的，你确实得考虑考虑。不用考虑，这孩子我留下了。真的？嗯，我不能让洪亮没有孩子，他已经都这样了，我得对他负责。行，萨萨，这我替洪亮谢谢你，啊。你爸妈知道了。 不知道，那怎么说啊？实话实说，实话实说，你就死定了。咱妈什么样的人你不是不知道。你说你真挺那大肚子回胡同，那街坊肯定怎么看你？连一口唾沫都给你淹死了。我知道我错了。我妈要是不要我，那我就出去。你要去哪儿啊？不知道。 反正我一定要出去，把孩子生下来，我有我的苦衷。这还不都怪你跟洪亮啊？都开了介绍信了，还不赶快把这儿领了？明明错了，还留着孩子干嘛呀？你就听我一句，你把这孩子做了吧。
你这孩子，做了不是造孽吗？你蹲着说话不腰疼。这要是你妹妹，你能让她惯？我能？我有啥不能的？嫂子，我觉得这事你做的对，这孩子不能不要，大不了我养你跟孩子。你养个屁呀！你自己都养不活，你兜里脸都干净，你拿什么养呀？再说了。 你爸妈能同意一个大肚子住你们家啊？你给我好好想想这问题，你再说话。嫂子，这洪亮他妈有多恨你，你不是不知道。这要是他妈知道你怀了洪亮的孩子，他妈肯定以为你要威胁洪亮跟他结婚呢。再说了，咱妈她有心脏病，你说这要是真气数好点，你说怎么办？哥，我知道，是我对不起咱妈。 他生我养我，我还给他闯祸。这要是让胡同里的人都后背戳他脊梁骨，让他没面子，那我就更不是人了。就这么着了，高兴，我跟你走，我跟你回去。